Oh my god! 是他，是他。大家好，我是 Toby， 欢迎你们来到我和 Toby 节目，不吹不黑，带你们聊这个真实的中国。很多人看了我的烧烤视频，推荐了我吃羊肉串。我在北京特别特别牛的街，今天我就来吃一吃。我们找到了一个串串家，看一看好不好吃。特色红牛，牛五个吧。好，来五个。四个烤羊肉的，这个跟这个什么区别？这个红牛烤出来有那个红柳木的香味。哦，好吧。那也有四个那个手摇哦，这个是飞的还是瘦的？我这个没有重瘦的，也没有重肥的，都是带有一块油。能不能做一个全肥的给我？那个可以。哦，谢谢啊。好吧，这是什么？烤鲜羊腰，两个吧。两个。哦，两个。还有一个这个，特色小腰。哦，特色小腰。来几个？两个。还有一个这个鸡翅。哦，鸡翅。我也烤鸡翅，可乐鸡翅。这个鸡翅要香辣的还是不辣的？特别特别特别辣的，有吗？特别辣的。嗯，我们也不是特别特别辣，就是还可以。哦，好吧，那行。好，现在还有吗？一个馒头片，还要这个烤鸡胗。烤鸡胗。哦，来两个。哦，这是我们的自制特色酸奶。好吧，两个。辣椒都正常。对。摄像不能吃辣。不行，一半儿放特别特别辣。哦，串串来了，这个是红油的，这个是普通的，我尝一口，很香，羊肉真的是很香。真的是好吃，这个羊肉真的是很嫩，好吃。这个是黄油的，尝一口红油的。这个红油很香，红油的跟普通的，给十分的话，黄油的给十分，好吃。普通的给也十分，也好吃。老板给我做一个全飞的，吃一口。有飞好吃，这是羊腰，你们看一下。有人说大腰子跟男人好，我尝一口。这是保健品，这个是不是提神包？我不知道，我这个不认识，但是好吃最重要。这个皮很脆，味道还行。这个是中国的馒头，正宗的馒头，我也烤过馒头，我试试他烤的好还是我烤的好。Ich finde das Brot ist außen sehr knusprig, innen doch sehr weich, und ich liebe dieses Chili Gewürz, ist sehr lecker. 我觉得他做的好。这是鸡翅，老板做的一天辣，我尝一口。Finde es sehr saftig. Die Schärfe kommt so ein bisschen raus, ist nicht ganz scharf, ein bisschen scharf. 虽然我的宝贝做的可乐鸡腿好吃，但是这个真的好吃。对，哦，你觉得哪个最好吃？最好吃的，我觉得黄油的最好吃的，我再尝一口。你觉得哪个最好吃？是他。你好，你好。这是什么？这是自制酸奶，尝一下。好，这个酸奶就是新疆口味，我尝一口。好吃。这是什么？这是乌鸡呢？这个酸奶是甜的味道。Oh my god！好吃的上天了，现在我们特别特别饱了，我觉得这个吃不了了，但是好吃。Ich kann allen Deutschen empfehlen, wenn Sie einmal im Xinjiang Restaurant sind, müssen Sie unbedingt diesen Joghurt bestellen. Sehr lecker. 你们最爱吃什么串串？你们留言告诉我。
吃完了，我们真的是很饱。我觉得羊肉串特别特别好吃，我想把正宗的羊肉串带到德国了。我问你们老板，可不可以给我一点秘方？老板，哎，你好。哎，老板，这个特别好吃，是吗？哦，哎、是。谢谢。请问，能不能告诉我你的秘方？秘方不能告诉你，但是这个。现在我可以送你的哦，好吧，太好了。这个是我们的秘方，我可以送你的调料，我可以送你的。还有这个签子，我们特意从新疆弄的。这个签子只有新疆有，就是红柳枝。这个我们送给你的。哦，太谢谢你啊！送给咱们的外国朋友啊。哦，谢谢。新疆的红柳签秘方都拿到了。Super, ihr wisst was jetzt kommt.Das ist nämlich alles nach Deutschland mit. Wir gehen in den Schlossgarten und zeigen den Deutschen mal, was richtig leckere Lammspieße sind. 喜欢我的视频就请关注我。拜拜。